大家好，我是老李，今天和大家分享一下如何让天空变蓝。我将在这里通过两种方式向大家演示。首先，我们准备一张风光的照片，我们把背景图层给它复制一遍，然后我们再新建一个图层，然后我们点选背景靠背图层，选择左边工具栏中的快速选取工具，对天空的部分进行选取。我们把前景背景色设置为蓝色，点击确定，选择左侧工具栏中的画笔工具，对天空进行涂抹。这样效果就完成了。好，现在我们再用第二种方法来使天空变蓝。像刚才一样，我们首先复制一下背景图层，然后再新创建一个图层，然后再创建一个新图层，选择背景靠背图层。同样，我们在左边的工具栏中选择快速选取工具，对天空进行选取。我们按住快捷键 Shift Ctrl 加 I 进行反选，按 Ctrl 加 J 复制图层，然后我们选到背景拷贝图层，在左边的工具栏中选择画笔工具，对天空的部分进行涂抹。这样同样可以达到换蓝天的效果。好，这就是我今天和大家所分享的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我是老李，我们下次见。